呼死了，呼死了。末代奔驰212 1260，它载着依然是这台倒霉的271 EVO 发动机。这个车的现象就是在轻踩油门、低负荷的情况下，它的一缸会一直断断续续会缺火。它是那种很柔和的缺火，不是那种很干脆然后直接断掉的那种啊，它是一个半缺不缺的样子，很柔和的一个闯动。因为它这个缺火的次数达不到它报警的一个阀值，所以说车主的话是没有开到发动机报警的，只是说这个车开起来很不顺。首先我们常规的话，把一缸的高压包跟火塞对调一下，调到别的缸看看这个现象会不会转移。这是对调完之后，还是一缸缺火。维修到了这一步，根据经验，基本上还有两个可能性：第一就是气门摇臂上的轴承松旷了；第二个就是进气门背面的积碳过多。本着由易到难，先检查一下积碳。你看里面全都是呼死了，呼死了。其实这个也非常好理解，这是我随便画的进气门的一个简图啊，这里是进气，这个是节气门。当我这个车是低负荷的时候，它节气门开度其实很小啊，开度很小。在它开度很小的时候啊，这里的本身往这里的进气量就非常的小，这个时候它又来一些积碳，把这里这里是很严重的积碳，把本身有限的开度进一步缩小，所以说导致它的进气量不足，最终形成了缺火。清好积碳装车，我现在已经出来试车了啊，这是跑了一段之后，这个缺缸的现象已经得到了解决啊。